歌声唱出心中爱，每个音符将花开，欢乐岁月不停摆。旧碗只是美的记载，心里烛火仍在燃烧。挥手告别昨日的开，迎来希望把歌高调，欢喜来唱歌，快乐无心多，笑容绽放，让心跳沸腾着，岁月如歌，我们不说用歌声写下灿烂的生活。银发也能闪耀光彩，歌声让我们更自在。年岁的数字从不感慨，心中青春永远存在。每句话音都充满爱。新加坡华族文化中心热情呈现，欢喜来唱歌，节目开始。朋友们，耶嘿！江水东流，一去就不回头。有时落叶时候，记得你我就在此地分手。转眼已三秋。你可知道我天天地在等候，等你与我长相守。你临走留给我的誓言，就像江水不回头。好棒啊！谢谢你们的加油棒、荧光棒。江水东流，一去就不回头。有时落叶时候，记得你我就在此地分手。转眼已三秋。你可知道我天天地在等候，等你与我长相守。你临走留给我的誓言，就像江水不回头。好漂亮的画面！
迎收看《欢喜来唱歌》，健康又快乐。大家下午好，各位亲爱的先生、女士们、贵宾、嘉宾朋友，大家好！欢迎大家出席《欢喜来唱歌》的节目。是的，刚刚听到的那首开场歌呢，是 Happy Club 欢喜俱乐部的朋友投选出来的，非常的感谢大家用心的投选、用心的投票。Happy Club 的朋友，请问你们有没有在现场？举个手让我看一下好吗？Hello， 那如果呢，你这个时候Happy Club 是什么来的 ？OK， 没有问题。等一下呢，可以到我们外头问我们的柜台的工作人员，他们非常的乐意跟你们分享这个 Happy Club 到底是什么 club 哈。是的。那么这一场呢，同时我们也要跟线上的朋友打个招呼脸书还有 WeChat 的朋友，我们现在在进行直播，你们下午好。是的，大家也可以拿出你们的手机哈，帮我们分享一下哦。我们现场直播，谢谢。今天呢，我们节目呢已经来到11月份的这个单元跟主题，是这个月呢是我们的乐龄周，所以今天呢我们的主题呢也跟乐龄有关系，就叫做阿公阿嬷，我爱你，也是我们的祖亲节哈，更是我们的乐龄周。是的，那当然这个很重要哈。我们所谓我们饮水要思源，是的，我们要孝顺我们的父母，也要孝顺我们的阿公阿嬷，是。那么也要祝福我们现场所有亲爱的乐龄人士啊，祝大家呢永远呢都有一个非常愉快的心情，当然也祝福你们身体都健康。希望大家看了我们的节目呢，都会像我们 slogan 一样哈，健康又快乐。对，所以今天为了孝顺阿公阿嬷，我们请来一个引导囝。来给怎么说？请引导看来给阿公阿嬷怎样？给他看看一下哈，是，赏心悦目。请到这位小鲜肉哦，来自我们 Love 972最爱频道的一位著名 DJ， 人气王哈，是人气担当。他非常有才华哈，人又长得帅 ，OK， 又高，对，又高又帅，身材又好，这个就是没有办法，怎么了？家的基因好，是不是？所以他是整个电台当中最引导的，应该算是他还没有进来之前是我了。哦，OK， 哇，你真敢讲啊！看得出。乐龄进来之后，乐龄周老人家乐龄周。他进来之后，我就低过两低过走了。人是好看，那是好笑啦，不休想啦。今天他要为大家带来的他个人的第一首歌曲《迟到》，掌声鼓励欢迎洪胜安。Hello， 大家下午好，谢谢 ，Thank you。会唱的朋友跟我一起唱。你到我身边，带着微笑，带来了忘记烦恼。我的心中早已有个他，他比你先到。你到我身边，带着微笑，带来了我的烦恼。我的心中早已有个他，他比你先到。来，跟我一起直到有一天，你心中有个他，你会了解我的感觉。爱要真诚，不能分享。对你说声抱歉。你到我身边，带着微笑，
带来了我的烦恼。我的心中早已有个他，哦，他比你先到。来，跟我一起，直到有一天。心中有个他，你会了解我的感觉。爱要真诚，不能分享。我对你说声抱歉。来，最后一句。对你说声，谢谢。对你说声抱歉。为什么要抱歉呢？为我的长相跟你说声抱歉。不用抱歉，以前是第一帅啊，你忘了吗？你刚才自己说的。所以真的是你，他就长得很像那种漫画里面的人物。没有，头发而已啦。真的也像那种韩国的男团。哎呦呀，30年前的事。我就像那种非洲的小黑人这样。没啦，差天跟地。我是饭团，我不是男团，我饭团。对，长得帅有什么好处？好处啊，好处就是今天来可以唱歌。因为一般上嘛，要么就是很会唱的，要不然就是不太丑的。那我只是属于不太丑的。哎呀，客气了哈。其实盛安很有才华的，他会写歌词创作哦，那么有时候也会写剧本啊，所以他很有这种文学的底子。哎呦，所以在我们电台来讲，算是一个才子呀，才子懂吗？所以要配家人这里有家人。如果我们公司裁员，就是先裁你。对，我已经做好准备了，所以今天我领了钱，要赶快回去好好的规划一下接下来被裁的。你97是做什么班呢？5点到8点，所以等一下你们听完了今天的这个表演之后，赶快开 radio 听 ，OK？ 等一下5点到8点，爱会顺利。OK， 他是这么乐观的一个人哈，也偶尔也有客串演电视剧对，偶尔还是会演一些戏，然后唱歌，然后当然也会帮新传媒的连续剧创作一些歌曲了。你看他多么的厉害！以前我也是帮电视台有写过剧本OK，哪一部？那是40年前家在大巴窑。那个经典。我有没有看过？有年纪的长者和年长者应该有看过这部戏《家在大巴窑》。如果你们不要人家知道你几岁，就讲没看过。而且它的主题曲也是我写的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层层高沟，层层高楼平地起。你住高来，我住低，几百家人住一起你看多么幼稚的歌啊！没有朗朗上口，容易记啊。现在的人不一样了，所以我也写不出现代的东西因为久没有写生锈了。可是其实很多人还是很喜欢以前的一些经典，就像接下来这首歌曲，虽然歌词也很简单，可是它到了今天还是很多人都很喜欢。是刘文正的招牌歌曲《诺言》。掌声鼓励，大家可以跟我一起唱，谢谢彬哥。我曾为他许下诺言，不知怎么能实现。想起他小小的心里，希望只有那么一点点。虽然是我为他许下的诺言，也是我深藏在内心的心愿。诺言
要等到那一天。我曾为他许下诺言，不知怎么能实现。想起他小小的心里，希望只有那么一点点。来，跟我一起唱。也是我深藏在内心的心愿，诺言，心愿，谁知道要等到那一天。虽然是我为他许下的诺言，也是我深藏在内心的心愿，诺言，心愿，谁知道要等到那一天？谁知道要等到那一天？谢谢，谢谢斌哥，谢谢，谢谢才子洪胜安。哎，这个歌曲啊，让我们有无限的回忆。刘文正就是我们当年的白马王子，对不对？他的唱法非常经典，我们在舞台上经常模仿他，而且当然不是像胜安这样唱了，我们就是我曾为他许下诺言，不知哪天能实现。还有杨小萍，今夜的雨蒙蒙。黄清源，想得我唱春短。林峰，微风儿要吹动我的船帆。高凌风，对你的感觉并不寻常。当年的歌星啊，这个歌声的辨识度非常强，所以很好模仿。那现在的新歌的唱法就不一样啊。好，接下来你知道为什么佩芬跟浩浩没有出来吗？他们去乔装打扮，因为今天我们庆祝的是祖亲节。你有看过李佩芬扮阿嬷吗？一粒纸碎碎粒，扮一个阿嬷，够较揪。带来外婆的澎湖湾，李佩芬。呵呵，乖孙啊，感谢。嘿嘿嘿嘿嘿，你们好，我是 Granny Lee， 祝亲节快乐哦！晚风轻拂澎湖湾，白浪逐沙滩，没有椰林最显阳，只是一片海蓝蓝。坐在门前的爱枪声，一遍遍怀想，也是黄昏的沙滩上，有着脚印两对半。那时外婆拄着杖，教我手轻轻挽，踩着薄暮
家好，感谢你啦吼，真正照顾老人吼。咱所有亲爱来宾，予你身体健康，甲我小声行路搁有风哦。晚风轻拂澎湖湾，白浪逐沙滩，没有夜明最显阳，只是一片海蓝蓝。坐在门前的爱墙上，一遍遍怀想，也是黄昏的沙滩上，有着脚印两对半。那是外婆拄着杖，教我手轻轻挽，在这薄暮中相遇，回到湾的澎湖湾。一个脚印是小雨滴传，消磨许多时光，直到夜色吞没我俩在回家的漫长。澎湖啊澎湖啊，外婆的澎湖。有我许多的童年幻想，阳光和沙滩，海浪仙人掌，还有一位老船长。感谢感谢感谢。哎呦，看到很多我们的观众朋友，真侪人的阿公啊、阿嬷，今日吼做伫，这个眼镜是无骗的啊，无骗到看人，佫看个蒙蒙啊呢，隐形眼镜太干了。好，哎呦，我是 Granny Lee 了。等下你好，是我们阿公阿嬷我爱你的主题，所以呢，给大家带来了这首歌《外婆的澎湖湾》。现场有多少已经是做外婆的、做 Granny 的、做阿嬷的？跟我分享一下你的 hockey， 你的高兴，掌声鼓励一下。哇，加追哈，阖家安康啊！好的哈，这个呢，金孙满堂啊，金孙满堂。今天呢，不是我一个人唱歌哈，台下好像有一位观众也要跟我一起演唱，那他们已经选出来了。那我们这位那个观众啊，爱甲我做阵合唱的，拜托你家己出一个声好。来了未？这真悬呐！哦，这刀啊，看头前看无咧后壁，200分哦！哎呦，缘投大家好啊！哦，今天你人真多哦！哦，然后较细腻哦。哇，楼上的朋友真热情啊！楼上的朋友，你好啊！细腻后尾暗嘛，卖乒乓叫吼。真多全部都是我的同学哦。哎呀，拢做60岁以上的哦，这个同学不错呢。哎呦，你头毛跟我年少相识的。哎呦，感谢你哦，fashion 啦，哎呦，大家好，我知道你好。哎呀，阿公你来了哈，阿公。全部都是年轻人哦。不错呢，阿公，你把路去卖沙爹哈？你好，哎呦，我的同学嘞，哎呦，这个是以前我们在学校的校花啦。哎呦，你好，哎呦，你好啊，好久不见了啦。你嫁给他的时候你还记得吗？我还有去嘞，感谢，祝你们2位早生贵子哦。阿公好。祝你大家笑干呢。早生贵子是无相像诶，早生贵子是每天我们早起床生每天都生龙活虎啊，身体健康。贵就是你们来到这边都会遇到贵人呐。子就是每天过个好日子，早生贵子，对不对啊？谢谢。哦呦，一样跟我一样老的，还老帅哦。谢谢平安呐。哎呦，这边的朋友也是嘞。你好。爱心哦。你好。你好啊。
老诶，哦你啊马路长高了空气啊，头毛安尼乱啊。哦，你真悬呢哦，对啊，啊你也无来起来台顶啦。你起来啊！对啊，我等安尼久啊呢。哎呀，歹势啦！哦，对啊哎，要滚区的吼，哦， 8888哎呦，哇，我小白这哦你好阿公安尼久啊。好，你好，你好哦。今日有来买票看这台的吼，啊看这轮的节目的有赚到。看到什么啊？甲这个阿公好好啊，啊小白20多年啊。安怎？头一摆看伊穿短裤行来行去，新加坡华族文化中心的你是无裤穿啊！凊彩一个红甲穿了本比你较缘投。哎呦，我本来是穿内裤，又叫我穿外裤咧。本来是三角的，这个变四角的。今仔日一定。哎呦，你看好好。路要很爱美嘞，你哎呦。啊你啊，行，啊物件袂记，啊你生假去。哎呦，我就在天气真热啊！哎呦，真好，你个会晓夹我的心。哇，今日真侪人诶，你拢甲我共款吼，无代志做啊。哎，看节目吼会。别来啊！爱活动活动一个啊！哎呦，我甲你讲啊，还有即马政府真好咧，还有咱咧100块迄文化通行证有无？哦，来这道看节目啊，哦，真好，还有冷气通吹，哦，啊椅子又很舒服啊。哦，是啊，听讲等下还有付费食。哇，真的哦，哦，我载每一人载恁等到厝啊，付费咧，慢慢补啊。啦，感谢啦，感谢大家。啊，顶摆哦，你那嘛是有唱真侪歌谣，对不对？哦，歪了啊！哎呦，爱加老了咯。喂啦，边个真人老是安尼啦，啊，逐项嘛拢爱加老去啊，对毋对？啊，较好无？真安尼偷听呢。啊，安尼袂啦，看头看面好啦。我是讲啦，顶摆哦，阿嬷的年代有出到迄款阿嬷的歌啦。啊你捌听过新加坡的这款民谣无？有儿歌，福建的儿歌。这面儿歌你下唱。小头曲家呐，啊12岁做阿嬷，啊阿嬷长，啊阿嬷短，阿嬷偷吃红菇粿。哎呦，哎呀，哇，这我阿嬷教我的。有影吼，啊，阮古早吼，番薯食到饱的时阵哦，哎呦，拢嘛是讲这啦。啊，今日咯，这祖亲节啦，你请爱合唱一个好。好啊。你敢若圣诞老人呢？你是穿衫啦？我紧啦，哎呦，这头毛，大家你看，跟你讲哦，今仔日哦，全部哦，若是哦500个人哦，差不多哦200个人头毛拢相像的。这阵老人家偌幸福的，哪会头发吹个偌水的？我甲你讲啊，安怎拢无要紧，啊健康就好啊，对毋对？对啊哈，大家吼食到摇到拢会行，搁会走，听咱这个阿公阿嬷的故事，甲伊唱落去啊！唱互你听啦！来到顶唱哦！来。阿丁，哦，两个就已经有够老啊，搁叫一个老的来弹琴嘛。啊，你连拍谱会使叫我拍者无？会使哦，来。听看卖啊！嘿，阿阮阿公72，每工拢是山珍海味。啊，阮阿嬷64，啊，烦恼厝内敢有味？咱两个人实在真滋味。阿嬷已经几10年，定定为着生活的代志，自透早冤啊3年半年。阿公去卖人老，阿嬷去庙仔口，阿公要吃汉堡，阿嬷爱食水饺，阿公要看 KTV，阿嬷爱看歌戏，阿公欣赏麦当娜，阿嬷教伊游丽花，阿公要唱卡拉 OK，阿嬷讲伊真讨债，阿公出门搭的士，阿嬷行路较省钱，阿婆一罐肯德基，阿嬷一罐 whisky，阿公一罐 whisky，阿嬷一后白骨水，两个冤家要避免，啊免避免，啊以后迄个真正趣味。哎呀，唱歌，你叻一个啊！哎呀，老了，啊，看这刀我较大力呢。
袂老啦，老哎呀，就讲斗阵唱哈，哦，老才有世间的这个经验，才有这个智慧，对不？阿公阿公哎呦， 72，每天拢是山珍海我吃味。阿君阿嬷64，烦恼出来敢有味，莫讲惊着吼。咱两个人实在真滋味，啊，我已经几十年，定定为着生活的代志，事透早晚甲3更半暝，拢是你啦，大概甲我冤啦。阿公去麦当劳，阿嬷去庙仔口，阿公要吃汉堡，妈食水饺。阿公去麦当劳，阿嬷去庙仔口，阿公要吃汉堡。阿嬷爱食水饺，两个冤家要比面，要比面。伊啊，迄都真正滋味，真正滋味，哇哈哈！谢谢哦。无冤日子袂过。有呀。哎呦，两个老的感情个袂歹啊！哎呦，我们头一摆看到一个老的叫两个老的啦阮。人两个人合起来，迄声就无你一个人做啊。哦，你车大炮你。车大炮，哦我把你16咧。好啦好啦好啦。 1816年了，好啦，你看你哦，你头前后尾个分袂清楚。老了是安尼款的啦，身材都要走啦。啊，倒酒是正常的啦。好啦好啦，两个点声袂早哈，啊，紧去困啦，早生贵子啦。去困啊呢？哦，困呢？哦哎呦，你个工弄都关起来了，好啦原料嘛无效啊，搁早生贵子。啊，掌声再给他们鼓励鼓励。今天我们很特别，请了2位电台 DJ 来，第一位就是洪胜安，第二位也是我们台的江坚文，他值班是指晚上9点的班，那他也是位多才多艺的 DJ。首先带来第一首歌《今宵多珍重》，掌声欢迎江坚文。谢谢斌哥，大家下午好，好不好啊？一起来哦。南风吻脸轻轻飘过来，花香浓。南风吻脸轻轻，心依稀月迷蒙。我们情为情情，说不完情意浓。我们情为情情，句句话都有种。会唱吗？一起来。不管明天到明天要相送，恋着今宵，他今宵多珍重。我俩临别依依，愿太阳快升东。我俩临别依依，要再见在梦中。还有线上的朋友，你们好。如果会唱一起唱，不会也顺便打个拍子哈。哦，吻脸轻轻飘过来，花香浓。南风吻脸轻轻，心依稀月迷蒙。我们情为依依，说不完情意浓。我们情为情情，句句话都有种。
见在梦中，我俩离别意，要再见在梦中。谢谢，今宵多珍重。Hello， 斌哥。非常难得听到坚文大开金口唱歌哈，他是一个名主持人呀，唱歌的确是很少哈，非常少。以歌手的身份出来，我都有点皮皮唰。不过长得还蛮像人的，不，对，蛮 handsome 的啊，这个没有辜负父母亲给我的 DNA 啦。OK 其实坚文呢，加入我们972，大概有10来年了，10。这么快？对，不知不觉。我记得你第一个主持不是在972，对，我第一个主持呢，在我前身在另外一家公司，后来2013年的时候加入新传媒，那个时候呢，先去做时事组，差不多做了3年，然后呢，2016年加入972，就快10年了，就快10年，一晃10年，真的，也谢谢大家的支持了。坦白说，主持的节目都蛮有特色的，我很喜欢一个节目叫《隐隐作乐》。哎呀。这个斌哥虽然比较好茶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我们偶尔也会介绍茶的。不过呢，我们的节目呢，由于就是希望可以做的比较出类拔萃一点，所以我们有99.99%的饮料都有酒精。对，是教你如何品尝红酒，各国的名酒。对，坦白说，可能不同的时代，大家都会小酌几杯，可是饮料的选择不太一样。很多人一看到酒单就怕一是贵，二是看不懂全部是法文啊，听不太懂，看不太懂。所以我们的节目希望可以教育一下大家，免入坑。是，而且他还主持这个汽车的节目，也是很高档的一个节目。现在大家这个有多少人开电动车？好像大势所趋可是真的值得吗？这个留意一下这个坚文的节目我会为大家去测评一下这些汽车。对。他除了主持出色之外，生孩子也很出色哇！家里面有3个小孩，哎呀，对，是为什么会生？当然我不能说这个时代不能说你生得多，因为我们现在政府鼓励生育，对。那么以过去的这种旧观念，觉得好像多了一个，对，因为以前是2个刚刚好嘛，对不对？因为呢有些人没有生我们要帮忙补对，没有啦，拿别人的果当不是啦，因为呢，这个坦白说，我也曾经就是公开的说过，因为我们第一胎就是做比较久，做了5年才做出1个来对，后来呢，因为我的太太是一个独生女，对，她觉得成长过程很寂寞，那我们这个儿子呢，我们不希望他有这种遗憾，所以呢，我们就努力做第2胎，可是第1胎做5年呢，那第2胎我们做2年3年了我们觉得哇不可以等了，所以呢我们其实去接受了试管婴儿。真的？对，这试管婴儿结果出来是，结果呢医生允许之下，我们给他放2粒了2粒都怀就生了一对龙凤胎。哇，对，可以这样的，很幸运。其实当然鼓励大家，如果可以的话，还是1粒1粒来了对。这个最多可以放几粒？新加坡最多2粒别的国家你们自己去问。对 ，OK， 不错，祝你家庭幸福美满。谢谢他不止家庭幸福美满，他朋友也多，朋友满天下。是，所以下来就带来这首《朋友》，谭咏麟谭校长的歌曲。广东人有没有在现场？帮我后面 back up 一下唱大声一点朋友，谢谢斌哥。献丑了有没有手机灯借我一个？打开你们手机的那个照明灯，可以帮我挥一下。哇，自带哇，原来有那么多的粉丝团谢谢你们，来繁星流動，和你同路，從不相識開始心接近，默默以真似對人。人生如夢，朋友如霧，難得知心幾經風暴，
為咗我不退半步，正是你。遙遙晚空，點點星光，時時相關，你我哪怕荊棘鋪滿路，帶我解開心中的孤單，是誰明白我？情同兩手，一起開心，一起悲傷，彼此分擔，衝爆下我或你，你為了我為了你，共赴患難絕望裏，緊握你手，一起來！來了，東愛朋友哈，哎，到這邊的朋友了，我沒有聽到你們的聲音哦，大聲點！帮我拍手来，2、3、4，2、2、3、4，有缘聚在一起都是朋友，大家那么乐意出来看我们的文娱表演，我们很开心。继续哦，你们继续来支持我们，在我们的华视文化中心会有很多的节目，记得跟你们的朋友说，多多利用我们的那个政府给的那笔钱哈。百姓勞動和你同路，從不相識開始心接近，默默以真摯對人，人生如夢，朋友如霧，難得知心幾經風暴，為咗我不退半步。正是你 ，Come on！ 遙遙晚空，點點星光，時時相關，你我哪怕荊棘鋪滿路，帶我解開心中的孤單，是誰明白我？情同兩手，一起開心，有聲悲傷，你我哪怕不分我或你，你為了我為了你，共赴患難絕望裏，緊握你手，朋友。One more time， 遙遙晚空，點點星光，時時相關，你我哪怕荊棘鋪滿路。掌聲在哪？睇我解開心中的孤單，是誰明白我？情同兩手，一起開心，一起悲傷，彼此分擔，衝不分我或你，你為了我為了你，共赴患難絕望裏，緊握你手 ，Everybody， 謝謝，有緣分在這裡為大家唱歌，我們做一輩子的朋友，好不好？祝大家生活幸福美滿，闔家安康，最重要，身強體健。謝謝，謝謝先文。阿空，这50年後，奸文就變這樣。阿公，哎呦 ，What happened to you？ 安怎你行路一邊吹背，一邊吹狗，一邊吹背，吹到 What happened？ 阿公卡疼。哎呦，阿公卡疼，你轉來巴薩轉來，你就點點哀哀叫，你的卡多咯疼。哇，你試一下就知多多疼。哦，知道阿公？哦，卡起。啊，卡起。知道阿公？哦，個卡起。我卡起啊！個起都危險了。哎呀 ，dangerous 啦，阿公，你的腳這樣短。阿公的knee疼。阿公knee疼，這裡啊？哦，按摩的啦，按摩的啊。是咪叫按摩的？按摩的knee。你個本長人的個按摩的啊？按摩叫knee。你看 ，KNEE knee，按摩叫 knee 呀。阿公有 knee 疼，哎呦，阿公邊啊？邊啊！頭先去巴薩，我看到伊幾個三姑六婆啊，
看迄个摩托车安尼驶来驶去，哇，多爽诶！哦，别行路对不？这真变大嘞，阿公，难怪你从巴萨回来就一直演哦，演你脚痛哦。哈，但哦，甲我做点演戏啊，演互我的囝看。哦，这有力你卖甲我穿帮啊！ OK， yes， 阿公。哦，爸，爸，小 hero， 你回来了。哎呀，爸，哦，我从在外面回来的时候哦，远远在巷子口就听到你呀，叫，哀叫，骂叫啊，叫什么叫啊？我的脚吼死白疼，西北哦，哇，去到西北，无去到东南北哦。死白疼。今天啊，哇，这样子哦。拄则我伫巴萨看到三姑老婆吼，坐迄个摩托驶来驶去，哇，多好诶！驶来驶去，哇，爸，你卡疼哈！我跟你讲，我们千万不要掉以轻心，走，我带你去看医生呐。买，老滚无用。安怎？拉迪赛啊，你把酒疼呀？安怎？好啦，他头卡疼叫迄个宝布啊！啊？不是啦，我是讲哦，阿哥看到呢，三姑老婆好像很方便，不用走路，then suddenly 他的脚就痛了。哎呀，阿爸，你怎么的脚痛的这么个嘟嘟好，刚刚好？要我的脚不痛哦，你就要买这个给我。这个选择这么样多种，为什么你一定要买这台？我照顾阿公这么久了，的确知道阿公想什么。想什么？大家看，你看他要买这个，后面还有一个呢小位子、小座位，阿公一定是要载他的 girlfriend 咯。不要乱讲哦，我是以防万一。什么万一？如果我给小 hero 找到一个后妈，后妈后面就做你那个妈。我们去巴沙买菜就比较方便了。所以后妈要坐后面呢。That's right, bingo. Yes. 我的天，好，我的天，阿爸，我跟你讲啊，你知道吗？你这个如意算盘哦，真的打得很响哎。不说你不知道，在2026年呢，陆路交通管理局呢就会公布一些新的措施了哦。而且呢，你要的这款代步工具不是行动辅助工具哦 ，Personal Mobility Aid (PMA)，而是呢个人的代步工具 ，Personal Mobility Device (PMD)。对，而是个人代步工具。我跟你讲啊，所以呢，你要的话也要买这一款。PMA 跟 PMD 是不相像的，看清楚啊！这款就不要载人啊！对，一个座位3到5人的呢是行动辅助工具，要就买这一款哈。如果呢是2个座位，爱再查某的哈就是不一定是查某啦，爱再想2个座位以上的，就是个人代步工具。很多的乐龄朋友哈，可能也会误会了哦。所以要知道哈，2个是不一样的哦。小 boss 啊，你不要告诉我，明年如果要购买行动辅助工具车 PMA 的话，要出示那个医生的证明啊。拉迪赛，你越来越聪明的了。对耶，你说的对，就是要杜绝像我阿爸这样的人，不时的这条痛。这刀疼，卡疼，就是因为这样他就想要去买这些辅助车的人呐。所以不过啦，各位邻居朋友们，你们不要抢着去看医生，要开证明，要拿证明啊。我们就等这个陆路交通管理局公布了才行动就可以了啊。什么人好就陆路就是陆地跟路上交通的管理局。有些人叫陆路诶，不是人，是 LDA。LDA。安尼知唔知？你就是讲陆路，我都不看到这个人啊。政府啦。所以呢，我们讲的这些东西你会知道吗？那你们说这种什么 PMA 行动辅助工具有没有这个丘存呢？有什么丘存不？有啊。爸爸，你越来越有概念了哈。有，就是这个合格的尺寸就是70公分宽
120公分长啊，150公分高。你安尼讲，跟那个讲观察的。牛看麦，牛看麦，你看嘛？牛看麦，70公分宽哈。哎呦，宽差不多哦，停，70马路到这道呢。宽是安尼款，啊长是120公分啊，免牛啦，这无咧土葬啦，这拢咧放喺骨灰塔。安尼，阿公，你倒落来牛较准啊。你去死啦！你先倒啊，我袂倒啊。阿爸，阿公有要你白啦，阿公。 150公分呢。高，阿公有多高？阿公，哈，阿公你讲叫水了，你冇有4个呢？啊，真甘哦，阿公啊，安尼差不多会使，寸球会使哈。所以呢，要购买适合自己的身形的行动辅助工具。另外呢，还有哦，从2026年开始呢，行驶的时速已经从每个小时10公里减少到每个小时6公里了啊。那每个小时的6公里的时速呢，就是我们一般人快走的速度。哎呦，安尼办，我不如两个碗，就是白，我较紧。为着别人的安全呐，阿公，我也知道这些 PMA 行动辅助工具只能够在行人专用道 （pedestrian only path）、脚踏车道 （cycling path）、人行道 （footpath） 还有共享道 （shared path） 使用。还有空手道，我还有跆拳道，你们两个不要胡说八道啊！没有胡说八道，只有这几个道，知不知道？千万不要在马路上行驶，安全第一哦。是啊，还有阿爸，哎呀我跟你讲哦，你知道呢，要使用这些行动辅助工具，要遵守一些规则的哦。还有规则，当然有啊。有什么规则？我跟你讲，首先为了大家的安全，在使用行动辅助工具的时候，就要像我们开车一样哦，一定要全神贯注，把视线都放在路上。那使用者呢，如果要接听电话，或者是要查看手机的话，要把车子驾驶到路旁才可以啊！在专用道上记得靠左驾驶，不要横冲直撞、轻轻踩踩，左边右边乱驾。是对， keep left 啦，耶，我知啦。哦，你拢知哈，而且呢，全程要保持耐心。如果有必要的话呢，例如要超前人家啦，要从人家前面超过去，一定要按一下喇叭，哔哦。哎呦，礼貌啦，我知啦。你拢知。阿公不要这么大脾气。如果要绑定你的行动辅助工具哦，记得不要挡住呢行人道，也不要绑在呢斜坡等等会挡到人家呢走路的地方，或者造成其他人不方便的地方。OK？ 我知啦。你个知啊？所以呢，反正你就是要做一个奉公守法的人。OK？ 知啊吼。OK， 好啦，我全部都交代好了。走。都要了，来去吃饭。无，你什么时阵搞买？你先顺甲你买啊？我所买。你行，我买给你。走。你是要等我动枪到尾啊？不啦，不是刚刚你动枪。我跟你说，你的腿已经那么短了哈。哎呀，多走路，不要偷懒啊！走，你看。奇怪，和你讲卡说袂听。会吹高呀，阿公。你看，真正骗人的哈。接下来我们来听这一首歌曲《情人的眼泪》，掌声欢迎温思婷。我爸，你嘛行较慢呢，行较紧着。为什么要对你掉眼泪？你难道不明白谁了爱？只有那样轻柔，眼泪最珍贵。一颗颗眼泪都是爱，
又忘了我情深深如海。为什么要对你掉眼泪？你难道不明白是为了爱？要不是有情人跟我要分开，我眼泪不会掉下来，掉下来。送上了一首《情人的眼泪》，谢谢。多美，会唱的朋友一起来吧。好春才来，春花正开，你折舍地说再会。我在深闺望穿秋水，不要忘了我情深深如海。为什么要对你掉眼泪？你难道不明白是为了爱？要不是有情人跟我要分开，我眼泪不会掉下来。有没有会唱的？来，一起唱好不好？掉下来。谢谢一首《情人的眼泪》送给大家。我们这个节目呢都是喜欢来唱歌哈，所以呢大家来到这边就是不要只是这样拍手，要一起大大声的唱歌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想说唱了一首华语歌，送上了一首广东歌啊，福建歌，我怕我唱出来你听不懂啊。我唱出来，你还以为我唱什么泰国歌还是什么越南歌一下？啊，广东歌呢，至少一半你们听得懂我唱什么，一半你们听不懂。那接下来这首歌，是很多版本的。那很多朋友呢听过的这个粤语版本呢，应该是叫做《千千闕歌》，有没有？哎，那大家有没有听过这个梅艳芳版本叫《夕陽之歌》？有哈，有聽過哈。好，咁樣咧，今日我哋就嚟唱呢一首《夕陽之歌》，好嗎 ？OK， 一齊嚟啊！夕陽無限，無奈只一息間燦爛。隨雲霞漸散，逝去的光彩不復還。遲遲年月能耐這一生的變幻。如雲浮在身，沉結這滄桑的倦顏。漫長路，習覺光陰退減，光陰中短暫未再返。那個看透我夢想是平淡。一齊嚟，曾遇上幾多編織我交錯夢幻，曾與你真心伴我走過橫難，奔波中心灰已淡，路上紛擾波折在一彎，一天想到歸去突已晚。
等一下啊，突然间我唱什么华语版、日语版啊，大家都会了，太厉害了，比我还厉害啊！夕陽無限，無奈只一息得燦爛。隨橫下漸散，逝去的光彩不復還。自自明月能耐這一生的變幻，如環環漸散，沉結這滄桑的懸崖。漫長路，習過光陰歸家，歡音中短暫未醉花。那個看透我夢想是平淡。曾遇上幾多編織我交錯夢幻，曾與你真心的臂彎，伴我走過患難。奔波中心灰已淡，路上紛擾波折再一彎，一天想到歸去突已晚。天生孤單的我心暗淡，路上風雪哭笑再一彎，一天想到歸去突已晚。一齊嚟咁啊！曾遇上幾多曾遇上這心的臂彎，伴我走過患難。奔波中心灰已淡，路上紛擾波折再一彎，一天想到歸去突已晚。曾遇上幾多風與花，編織我交錯夢幻，曾與你真心的臂彎，伴我走過患難。奔波中心灰已淡，路上紛擾波折再一彎，一天想到歸去突已晚。哎，謝謝，好聽啊，好多掌聲啊！多謝晒，姐姐你好啊，好靚喎！哇！太客氣了啦，唱得這麼好，還說如果廣東歌唱得不好，請大家多多指教啊。啊，我知道我唱的比較好一點。啊，那好好唱的話，人家以為是福建歌。我同你講啊，我哋有進步啊我哋廣東話進步好多啊。哎，真係喎！以前唔會講，疫情過了啦，Covid 的疫情。以前啊，哦，以前啊唔會講啊，而家啊講嗰度句喎，我咕嚕咕啊，咩係個咕嚕咕啊？好幾句啊。哎，很順哦，咕嚕咕啊因為呢，我們是溫思婷姐姐啦哈，她是呢，古晉人。福建人，古晉人啊，然後她的本身的這個籍貫是客家，對呀，客家人啊客家人，哇，你同你拗字會嚇，咩係牛智慧啊？下一位拗字會啊，牛智慧啊！拗字會。你奇怪嘞，他講的話你都聽沒有啊？我都聽有呢。來，翻譯一下，來，我坐這邊啊，我坐這邊，是是。啊，你講一句。我的廣東話比較好，你來幫我翻譯給他。哦，好，冇問題啊，冇問題。那我們再介紹下一位。我哥倫坡嘅，哥倫坡啦。哥倫坡啊，得，哥倫坡得。古晉嘛，哥倫坡。什麼坡？你應該400坡嘅啦，你。好講。哦，我愛過你了，愛過你既然了。安尼好，那我的廣東話就進步很多，我就用廣東話來介紹下一位，好啦，好嗎？衰老嚟嗬，啊，衰老嚟，抓落來，接下來。啊，接下來哈，你講英文的咯，那我講華語。要被大家介紹要為大家介紹。啊，這位歌星。
这位歌星，曾志伟来啊，曾志伟啊，这位哎呀，曾志伟啊，是有一点像了，是有一点像了。这位歌星，志伟高升啊。那他早，哎，等一下，你打电话给志伟，叫不他高升啊？他早上哦，伫電台。哦，他早上在电台，哦，你很厉害嘞。他晚上在歌台，他马上就在歌台。晚上啊，不是马上，马上在歌台，这个不是歌台哎。晚上是满熊吗？晚上。唔係，没突然间我晚上怎么讲啊？讲了满爽，满水，要看我们的嘴巴，满水。今天他要俾大家唱的歌，今晚啊，今晚這要澄清。今晚他要俾大家唱的歌，咁他要俾，他要給大家唱的歌啊，佢要唱嘅歌，為大家唱嘅歌。OK， 歌名叫做《青山綠水》。青山落水，青山綠水啊！青山現在在下雨嘞。啊，這個我會翻譯。青山綠水啦。綠水。哦，青山落水。覺得我會唔會落？係咪落水？落水啦。落水啊！我廣東話，大家識唔識聽？識聽拍手。好犀利喎，聽得到犀利喎，真係有進步啊！哎呀 ，TVB 哦，歌王喎。我們來介紹你這位歌星，他的名字叫做陳建斌，Mr. 陳建斌，他講你很賤啊！亂講，掌聲鼓勵歡迎建斌大哥。Mr. Marcus 陳建斌，多謝，給你帶來一首很老的歌。比我還老，青山綠水。那巍巍峨峨的青山呀，它簡直是一個沉默的大海。那剛亂起伏的青山呀，它挺着胸膛，聳着肩，蹦出堅強的肌肉，握緊粗大的拳頭，堅定穩健的腳步，展開莊嚴的容顏，他像在情義場中準備決死奮鬥，經千萬年沒有絲毫改變。那漣漪涓涓的綠水呀，它簡直是一個絕世的佳人。那細流淙淙的綠水呀，它唱着戀歌，彈着琴，柔順溫和的氣質，清白純潔的胸襟，微風激動下我身，波紋蕩漾無情意，它像在娛樂場中給人無上安慰，歷千萬年永遠這樣年輕。青山綠水，在50年代是女歌星這個雄霸這個歌壇的那種氛圍，男歌星很少，少之又少，所以偶爾有1-2個男歌星，好像姚敏啊這種
出现了，他们的唱法也是非常的脂粉味，受女生的影响，所以不像我刚才这样唱，他们是他巍巍峨峨的青山呀，唱歌跟他爱是就是那个年代啊，男歌星就是很女生的那种唱法呀。那接下来要带来一首比刚才更老的李丽华的歌曲，叫做《百鸟朝凤》呀，一起来听听看。嘿，凤凰得病在山中，百鸟前来问吉凶。10姐妹双双来看病，8个忙着请郎中，请了天鹅来诊脉，气坏了药子向天冲。画眉在笼中干着急，莺歌在架上不宽松。凤凰得病在山中，百鸟前来问吉凶。10姐妹双双来看病，8个儿忙着请郎中，请得医院来诊脉，气坏了药子向天冲。画眉在笼中干着急，莺歌在架上不宽松。孔雀弹琴在山中，乌鸦前来报病凶。杜鹃鸟哀哀来哭叫，黄莺儿报告驾雨崩。露丝急忙来穿孝，哭坏了年老的白头翁。请来些念经的沙和尚，尽念着鸳鸯再难逢。孔雀弹琴在山中，乌鸦衔来报病凶。杜鹃鸟哀哀来哭叫，黄莺儿报告驾一崩。露丝急忙来传孝，哭坏了年老的白头翁。请来些念经的沙和尚，今念这鸳鸯再难逢。好听吗？唱这种歌啊，50年代的歌要字正腔圆，是吧？是，所以我的卷舌就特别重啊，对不对？凤凰得病在山中啊，李国煌就是凤凰得病在山中啊，山中两件的山中。好，这个是时代不同，唱法不一样。好，接下来再度欢迎浩浩出场，好不好？给您带来这首闽南语歌曲《望春风》，来，浩浩。谢谢金明大哥。路也无伴，手顶的春风对面吹。17
孤人表弟面目白，谁甲人自体？想要问伊误行歹势，心内大疑白。想要郎君做红婿，伊爱在心内，等待好时君来栽，青春花朵开。听见我面有人来，开门甲看卖，月亮照阮是戆大台，加步头北头走。你不要斗阵唱，不使先唱的，不会偷跑。来啊，一起哦，大声哦，要比我的麦克风大声。月亮照阮是戆大台，风飘不知。来一个尖叫声！也无看手顶的春光对面吹，17、8岁也未出嫁，想着少年家，孤人表弟面目白，谁甲人自体？想要问伊搁惊歹势，爱摇心来大期待。想要郎君做红婿，换你们，很好听。等待好时君来采，大声，哟呼！听见我面有人来，开门甲看卖，月亮照阮是戆大台。迄好偌久，你就爱拍步声，拍较久吼。楼顶的真细声哦。来一个尖叫声哦。到顶哦，1、2、3，风飘不知。谢谢望春风送予咱在座所有贵宾朋友，还有咱看直播所有的线顶的朋友，祝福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啊！大家拢吼健康、平安、发财，每一个月咱都会看咱的欢喜来唱歌，好唔好？感谢大家，大人袂使骗囡仔哦，讲好就爱来哦，吼，我来哦，吼，好唔好？好，收落来，要来带来这首歌曲，嘛是台湾的，嘿。哈？买无票哟！啊，无票，无票，这届买无票，我嘛唔知要安怎。要紧啊，咱来买无票，咱搁买后个月，后个月搁买无，咱买明年的。这届咱一年拢甲买到完，好唔好？啊，反正一个月来一摆嘛，吼，是足正常的代志，对唔对？啊，对，好，来，说落来，倒来这首闽南语的歌曲，咱来送予咱在座的所有阿嬷，还有送予咱可能有的阿嬷吼，伫咧天顶咧做鲜料吼，所以咱唱这首歌，斗阵来这个怀念咱的阿嬷，阿嬷送予咱在座的阿嬷，阿嬷的话。
你有电话会使借我无？还是手机甲迄个小星星给它打开？好，足水的。伫细汉的时阵，阮阿嬷对我上好，甲上好的物件拢会留予我。伊嘛定定带我去幼稚园看人在佚佗，看人在办公会啊，看人在美术做。伊嘛定定甲阮讲，叫阮着爱好好啊读册。唔通大汉像恁老爸这呢遐凉皮哦！伫起的时阵，阮拢听拢无。阿嬷，你到底是咧讲啥话？大汉了后，才知影阿嬷的话，我会甲永远永远藏在心肝底。想着一步一步的过去，定定拢会予人真难忘。时间一分一秒在过去，伫阮的心内，定定拢会想着伊。叫你，你敢有听着？阮的认真甲阮的成功，你敢有看着？阮的叫你，你知影无？阿嬷，你即马过了好无？敢有人在甲你照顾？希望后世人。做你永远的孙仔，搁叫你一声阿嬷。手也可以借我，大家一起来。想着一步一步的过去，定定拢会予人真难忘。时间一分一秒在过去，伫阮的心内，定定拢会想着。阮的成功，你敢有看到？阿嬷，你即马过了好无？敢有人在甲你照顾？希望后世人，阮搁会当来予你听。做你永远的孙仔，搁叫你一声妈。阿嬷的话送给大家，谢谢。后边你会使卖唱这个歌吗？我伫内底阮咧哭，你知无？不好意思，这条歌写了就成功诶。哦，是一个听你就会想起你的阿妈，还是你的阿母。对。这个歌啊，萧煌奇的歌，真的应该我不敢唱。你的阿嬷来了，你的阿嬷来了。
来了三个，还有一个阿公，是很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那个情绪都来了，没有情绪控制好，都来了，没有控制好。感动，感动，感动，感动。因为这个歌哈太容易让你掉泪了。是。哎，我第一次听这首歌的时候，我真的坐在电脑前面哦，看着那个 MV 哦，然后默默的就想到阿嬷跟我们互动的一切的是，那个画面。所以大家以后我们也会做阿嬷的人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现在一定要及时行乐啊。对，拜托不要再唱。这条歌卖个唱啊！哇，从今以后这首歌疯歌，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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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歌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呢，安排的歌手啊，很多都是第一次来我们这个舞台的。接下来我们要请到这一位哦，哇，他不得了了！从中国来到新加坡，从新加坡去到日本，这样从日本回来新加坡。哦，这个是他自己自愿还是被人家赶的？啊，应该是自愿的。自愿的。对对对。这一位呢，创作才子，你看，我们的节目这么多系列下来哦，第一次还有人把键盘呢拿到我们的舞台上来，自弹自唱。好的所以接下来我要为大家带来这。你会弹，我头砍下来。哎呦！哎，给我掌声！来，准备好，刀准备一下，建斌大哥。厉害！就一波呢来人呐，砍头！这是一手我也不闯天下。怕你砍头，头砍了之后，我会找人。找什么人？如果我没有头的话，我会找街头艺人。街头艺人他会把我的头接回去。哎呦，太好了！掌声鼓励鼓励。那这一位呢也是呢第一次来到我们的欢喜来唱歌的节目当中，他是一位呢非常帅气的杜昕。掌声鼓励欢迎 Eric。Hello。哇！这个是他自己的乐器，对不对？他自己带来的。走出来这样就像音乐家，哎呀，那你就知道了哈。访问一下。访问哈。但浩哥你也是啊。是。你刚才弹得好。真的，我是卖弄。你在日本住过几年？8年。8年，来，日本话问候一下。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。僕はエリックです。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挑眉了。呀，无我嘛送啊。どうぞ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わさびスズキミスビシ。Mr. Toyota。Toyota。Honda。Toyota。わさび刺身。あなたは愛してるですか？好了，不要再装了，卖个真啊哈。来，这个今天要带来的第一首歌，听说是献给妈妈的。是的，我觉得妈妈是世界上非常伟大的。是。不好意思，有一个小小的要求。好，可以麻烦你就等一下弹的时候不要弹得太好。为什么？因为如果你弹得太好，等一下我们这个键盘老师没有工作可以做。哎呦，老魏没起的。没起耶！你看，知难而退。他还没有弹，你就没起啊。所以这个是应声的一句话：新歌拿来，老歌就拿去弹。不呀啦，但是他们会配合一首歌，因为难得他带这个乐器，对不对？要把所有的聚光点放在杜，不要紧，我听一个杜昕啊，三个金啦，对。然后我按你嘴器官，那你应该杜昕嘞，别使杜肝，别使杜肾咩？杜叶心嘛，杜皮康。我觉得我每次在台上都会被你们开这样的玩笑真的吗？我在想说我是不是姓错了？不会，杜是好姓，杜是好姓。因为你的话讲的你的名字讲的福建话就杜心瓜了。杜心哎。杜心嘛哈。杜心。我给你杜心瓜了后卖对心瓜了。好的，那接下来带来这首歌。这首歌其实今天算是一个组曲啦。对，因为我觉得其实世界上有很多写给妈妈的歌曲，也是希望大家其实可以在听到大家比较熟悉的歌的话，其实可以跟我一起唱。是。好，大家准备好 tissue paper。感动哦。放在耳朵旁边。不要听出耳油哈！是你自己的巧思吗？把这几首歌曲编排在一起？是，对，因为其实我觉得，其实写妈妈的歌都很多，可是写父母的歌曲其实都很多了，所以其实把它串在一起。是，那我们就来欣赏杜昕的演唱，掌声欢迎。是母亲的歌曲，欢迎 Eric。来，我们一起来啊！
有妈的孩子，投进妈妈的怀抱。谢谢。门前老树长新芽，园里枯木又开花，半生存了好多话，藏进了满头白发。记忆中的小脚丫，肉嘟嘟的小嘴巴，一生把爱交给他，只为那一声爸妈。时间都去哪了？还没好好感受年纪就老了，生儿养女一辈子，满脑子都是孩子哭了笑了，时间都去哪儿了？还没好好看看你，眼睛就花了，柴米油盐半辈子，转眼就只剩下满脸的皱纹了。我知道半夜的星星会唱歌，想家的夜晚，它就这样和我一唱一和。我知道午后的清风会唱歌，童年的蝉声，它总是跟风一唱一和。当手中握住繁华，心情却变得荒芜，才发现世上一切都会变卦。当青春剩下日记，乌丝就要变成白发，不变的只有那首歌，在心中来回忆的唱。天上的星星不说话，地上的娃娃像妈妈，天上的眼睛眨呀眨，妈妈的心呀如冰花，家乡的茶园开满花，妈妈的心肝在天涯，夜夜想起妈妈的话，闪闪的泪光。
生换了柴米油盐，但辈子转眼就只剩下满脸的皱纹了。大家一起来。的泪光如冰花，夜夜想起妈妈的话，闪闪的泪光。如冰花。谢谢带来一首这个母亲节组曲。这个有的时候在想说，其实爸爸也是挺辛苦的啦。为什么没有爸爸的歌曲嘞？因为其实今年5月刚刚从日本搬回新加坡，然后因为家里有2个小朋友，所以现在因为他们其实小的那个还太小，所以其实我的太太必须要在家里照顾他们，因为日本人没有请工人的习惯了，所以我一个人要养3个加我自己4个。觉得其实爸爸也是挺辛苦的，改次来写一首歌唱爸爸的歌好了。好，非常感谢大家喜欢今天的母亲节组曲《致母亲》。好，接下来我想跟老师合作一下。老师回来了吼，老师好。是我们也给老师一个掌声。今天没有老师的话，真的大家就只能听清唱了。接下来想跟老师合奏一首歌，这首歌曲其实相信大家非常耳熟能详，一首《北京一夜》献给大家，谢谢。许多情，不管你爱与不爱，都是历史的尘埃。One night in 北京，我留下许多情，不敢在无言问路，怕走到了百花深处，人说百花的深处，烛灼老千，风灼心。依旧等着那出征的归人。One night in 北京，你可别喝太多酒。走在地安门外，没有人不懂真情。One night in 北京，我留下许多情。把酒高歌的男儿，是北方的狼族。人说北方的狼族，会在寒风起，站在城门外，穿着拂晓的铁衣，呼唤城来，眼中含着泪。
留下许多情。不敢在午夜问路，怕触动了伤心的魂。往那一定北京，我留下许多情。不敢在午夜问路，怕走到了地安门。不想再问你，你到底在何方？不想再思量，你能否回来吗？想着你的心，想着你的脸，想捧在胸口，能不放就不放。谢谢。北京一夜，哇！艺人要诠释2个人的声音啊，不简单。哎，唱的好不好啊 ？Very good。谢谢杜欣精彩的演唱，谢谢。谢谢杜欣，一个养4个啊，不容易哈。爱生也是家己爱生，爱顾当然嘛是爱顾嘛，对不？哦，生好真的无想到。是的，一时的开心啊，对不对？人家建斌大哥一个也是养很多个。对咯。我不在乎哈，养多你一个哈。哎呦，祖先保佑不要啦！你祖先保佑，祖先保佑不要啦！你老人家了。好了，谢谢杜欣精彩的演唱。哎，是的，你们开心吗？今天的节目喜欢吗？哇，我们也很喜欢大家，喜欢你们的掌声，喜欢你们的笑声，有 happy 就好，因为最重要是大家要开心快乐。我要呢来呼吁大家做一下我们的反馈哈 ，feedback 一下，很简单的。等一下，同样的是有 ice cream stick 哦，你们投进那个箱子就可以了。会问你们几个简单的问题：第一，是不是第一次来到新加坡华族文化中心？是还是不是？第二，大家的年龄层65岁以上还是64岁以下？对我们节目的满意度1到5，帮我们通通投在5。OK，Thank you。接着下来是第4个问题，是不是第一次参加艺术跟文化的活动？是还是不是？你是否是使用文化通行证购买这一次演出的门票？是还是不是？来，再来第6个问题，你应该会使用文化通行证购买在 NCCC 和其他场地主办的艺术和文化活动。1到5，5是 confirm 会使用这个文化通行证哈，在购买 SCCC 或其他节目的这个票。那第7个问题，用完文化通行证之后，你是否会继续参加艺术和文化活动？是还是不是？第8个问题，你认为在短剧中，刚刚好我们有了 Disha， 有阿公，有小 hero 所分享的行动辅助工具的讯息，对你是否有用？有用或者没有用？那您跟朋友会不会分享行动辅助工具的讯息？会还是不会 ？OK。是的，那下一场演出即将在我们12月10号中午12点半以及下午4点。哎呦，好消息跟大家报告！我们的票已经全部卖完喽！谢谢大家的支持。来，我们的表演艺人有我们沈伟俊、曹国辉、王伟良以及叶丽梅。哎呦，只有我跟丽梅姐2个女生哦。对了，丽梅也是以前电视有一个叽叽喳喳，有没有？哦，他是叽叽还是喳喳？喳喳。哦，喳喳啊，喳喳跟3个男的，所以这个阵容就叫渣男。嘿啊，渣男是讲打波的，跟咱查某无代志。12月10号，大家就要呈现一场畅想新一年。是，那么还没有成功购票的朋友，也可以上线哦，支持看我们的节目啦。试试看，搞不好当天哦，还会有一些票空出来，也不一定。对，所以节目最后我们还来一个大合唱，好不好？好的，这个大合唱呢，希望大家跟我们一起来带来这首歌曲《凤凰于》。也是大家所投选的歌曲。今天我们是不是有来自 Golong Air Sims Vista RN 的朋友？我们挥挥手。
谢谢跳，所有观众，润色忧伤人间报道，山美水也盈盈的笑，我又投入了爱的怀抱，像凤凰于飞在云霄一样的逍遥，像凤凰于飞在云霄一样的轻飘，本地不如双栖的好，尊重这花月良宵，本地不如双栖的好，且珍惜这青春年少。莫把流光辜负了，莫把流光辜负了，要学那凤凰于飞，凤凰于飞在云霄。时间过得很快，我们这一场节目又来到尾声了，总是一种依依不舍的感觉。希望下一个月我们又再重逢，又来到这欢乐的舞台上。新加坡华族文化中心欢迎您。像凤凰于飞在云霄一样的逍遥，像凤凰于飞在云霄一样的轻飘，本地不如双栖的好，珍重的花月良宵，本地不如双栖的好，且珍惜这青春年少。莫把流光辜负了，莫把那流光辜负了，要学那凤凰于飞，凤凰于飞在云霄，凤凰于飞在云霄。爱大家，各位爷爷奶奶，请保重身体。下个月再见。线上的朋友 ，Thank you to you。欢喜来唱歌，健康又快乐，拜拜。人生越老越精彩，歌声唱出心中爱，每个音符将花开，欢乐岁月不停摆。旧碗只是美的记载，心里烛火人在燃烧，挥手告别昨日的开